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娱乐圈有个低调努力的女孩是陈乔恩。岁月无情，她已经38岁了，看到她都能像看到天使般迷人的笑容，就像看到浪漫的偶像剧。被称为偶像剧女王的她，却始终找不到最心仪的男孩。她已经跑龙套9年才被认识的，但是都比其他人更加低调，不卑不吭她也在努力住。但是她在娱乐圈中已经被誉为大龄剩女了。面对自己的情感都在躲避，就像林心如跟霍建华一样，让人始料未及公开恋情、结婚、生下孩子，这速度普通的人都怕了吧？缘分真是说不清。但是林心如嫁给霍建华之后，生活就不是很顺了。陈乔恩一度二度的发福，穿起宽松的衣服被人误以为怀孕了，但是她也辟谣了，和王凯是多年的朋友，还合作了电视剧。两人看起来也特别搭，但是陈乔恩跟身边的人好像没好感，是朋友就是朋友的感觉。当年和霍建华男神恋爱的时候，也是分手了才承认有过这段情。霍建华近日男非常少对女生有这样的表现，在节目上公然表白陈乔恩，论相貌还是各方面，两人也是很搭的呀。霍建华跟林心如在一起的时候，很多人都可惜陈乔恩。陈乔恩和霍建华因戏生情，但是相处了半年之后，两人就分开，这对陈乔恩来讲是个打击。陈乔恩就是小女人的性格，对霍建华的要求和约束很多。之后霍建华发声说，给不了他想要的一切，作为理由。话说霍建华跟林心如结婚了，陈乔恩作为霍建华的前任肯定也中枪了。陈乔恩前段时间跟林心如同台，脸上神情满满的表现了对前任的不满，还经常上热搜。当然了，最让人羡慕的还是陈乔恩乌黑的长发，她自曝为了让头发变得更光泽，经常会去网上找和浴袍包来使，看来这就是陈乔恩的养发秘方。而陈乔恩被采访到妈妈的时候就非常害怕，还象征性回头看看后面，好像很害怕一样。陈乔恩表示过，小时候经常被妈妈虐待，20岁前都没有牵过妈妈的手，也不敢牵。童年让他得了一个人际交流障碍症。的病已经30多年了，非常没有安全感，也难怪为什么一直没有男朋友的原因。在朋友一起了解的陈乔恩有很多怪癖，黄晓明爆料陈乔恩看书会去墓地看，平常人肯定会很害怕的，陈乔恩就表示看到这些就觉得人生很短暂，难怪对于乔任梁过世还是如此挂念。陈乔恩平时会发出一些特别搞怪的自己的照片，现在想想挺让人心疼的，但是不管怎样，站在高高的讲台上就是他的胜利，他的努力没有白费啊。陈乔恩也很有少女心，现在电视剧拍完一部又一部，很想让他停下来好好谈个恋爱哈。毕竟大半生都搭在工作上面了，很多人